据说今天要讲的这所监狱位列全球十大最难熬的监狱之首，有小伙伴说和它比起来，前几期的监狱看起来就像是五星级酒店，如果把小鲜肉放进去绝对会要了他的小命，这该是怎样的一个人间地狱？本期就让我们一起走进这个监狱中的王者，小伙伴一定要看到最后，绝对震碎你的三观。马达加斯加是世界上最贫穷的国家之一，人均收入不到200块，看着脏乱差的城市环境，很难想象这是一个国家的首都。位列全球十大最难熬的监狱之首的安托尼穆拉监狱就在这里。这所监狱每天都有源源不断的犯人送进来，在关进牢房之前，狱警奥多玛都会对他们进行彻底的搜身，一切违禁物品都会被扣下，包括皮带。当然，出狱的时候会还给他们，只要他们能在这上千根皮带里找到他就行。这所监狱里人满为患，只能容纳800人的地方硬是挤进来3000个人，等于一个床位近4个人分，因此床位非常的紧张，一个萝卜一个坑，上一个人挂了或者走了，下一个人才有机会。由于现在没有多余的床位，新来的小哥只能睡在地上，这个小角落就是他的新家。虽然这不是最好的位置，但是和这些人比起来也能算得上是豪华大床了。监狱的管理方式非常原始，囚犯的统计和所有档案都得靠手写。由于没有钱买电脑和打印机，他们每天都要数好几次人数，然后记在黑板上，数错人是常有的事儿。下午5点，囚犯们必须回到牢房，这是所有人都害怕的事情，因为这预示着最难熬的夜晚要来临了。43岁的老李因为挪用公款被捕，目前正在等待庭审的机会。他是一个体面人，无法接受睡在地板上，所以出高价从另一个小哥那儿租了半个床位，一周差不多65块钱人民币。但是即便如此，他还是适应不了这里的生活，包括封闭的环境、闷热的天气、厕所传来的一阵阵恶臭，还有房间里那些可爱的小动物们，跳蚤、蟑螂、老鼠等等。 I die and I never seen a worse place like this before in my life. No.那些待久了的犯人倒是对这些小动物早已麻木，几个蟑螂从头上爬过，根本无法吸引到他们的注意力。晚上7点，150名囚犯挤在只能容纳30人的房间里，他们人挨着人睡，连平躺都很难，更不用说翻身了。在统一的口令下，他们才能完成这个平时很少做的动作。囚犯们需要被锁12个小时，如果睡觉的时候有蟑螂或老鼠爬到身上，躲是躲不掉的，只能大家一起睡了。这样的条件当然是非常不人道的，说句不好听的，猪睡觉的地方都比这个宽敞。到第二天早上，大门会重新打开，但是这个时候有很多人才刚睡着。经历了12个小时的闷热和恶臭，牢房的门一打开，囚犯们都纷纷向外逃窜。经过又一个失眠的夜晚，老李疲惫不堪。 I've been here, I sleep 1 hour and 30 every night, no more.他希望能尽快和律师谈，争取保释，赶紧离开这个鬼地方。监狱里没有早餐，像老李这样的体面人会到一个小亭子里买一杯咖啡，调剂一下这寡淡的生活。对于这里的恶劣条件，奥多玛自然心知肚明。他直白地说，很多人在质疑我们监狱的人权问题，我觉得大家不应该质疑，因为这里根本就没有人权。官方吐槽最为致命，在这所监狱里，卫生这个词是不存在的，垃圾随处可见，这样的环境是老鼠的天堂。马达加斯加是少数几个每年还有近百人死于鼠疫的国家，他们粗略估计这所监狱里有1000多只老鼠。工作人员用捕鼠的笼子测试过一晚，结果第二天就抓到了80只，想想这是多么恐怖的事情。在这样的卫生条件下，囚犯们时常会得疟疾以及各种皮肤病，但是监狱的医务室基本就是摆设，因为这里常年没有药品，医生能做的非常有限，他上班的心情就像上坟，每天还没上班就开始等下班。除了卫生条件以外，监狱的伙食也绝对配得上他的名号，这满满一屋子的木薯就是国家为囚犯们提供的唯一营养。这种食物质地坚硬，通常需要好几个小时才能把它煮熟，煮的时候不会放任何调料，这样做出来的东西连2师兄都嫌弃。然而囚犯们却非常珍惜，因为这是一天里唯一的一顿饭，如果幸运的话还能在这里面吃到虫子，长期这样吃很容易就会营养不良。当然如果有家人送饭，那会更有希望活下去。监狱每周有2次亲属探访的机会，每次只能交谈10分钟。老李从妻子口中得到了2个不好的消息，第一个是他儿子辍学了，因为家里已经交不起儿子的学费，另一个是关于他的保释，他妻子去沟通过了，
这事情倒是可以办，只是需要贿赂相关人员，对方开口就要190美金，这相当于当地人半年的工资。对于这样的敲诈行为，老李倒是见怪不怪。俗话说，有钱能使鬼推磨，在马达加斯加，有钱能让磨推鬼。贿赂是这里的主旋律，老李只能让他妻子尽力去筹钱。不过唯一的好消息是，他老婆给他带了一些食物和衣服，只不过这些东西在到达他手里之前，从监狱门口到他的房间经过的每一个关卡都得交钱。囚犯们在多重压力下发生暴乱的可能性很大，对此奥多玛有两样秘密武器，一样是枪，当然他不会轻易使用，另一样就是监狱的禁闭室，如果有人捣乱就会被关进这里。这是一个简约而不简单的禁闭室，别的监狱至少还有个床，有个小厕所，但是这里真的就是家徒四壁，里面什么都没有。这个男人用亲身经历给大家讲解什么叫原始人的生活，他只讲了一个例子，但是已经足够震撼。首先，在里面上完厕所是没有纸可以擦的，那就只能用手。但是到了吃饭时间，因为不能带勺子进去，吃饭还得用手。大家脑补一下，那是什么样的画面？关键是，他不是被关3个小时或者3天，而是被关了30天。所以这就能理解为什么奥多玛会收到那么多的死亡威胁。当然，说到惨的话，他还不是最惨的，最惨的是这个老人家。他今年75岁，已经被关了38年。当年警察突然闯入他家，然后就把他送进了监狱。警察说他杀了人，但是他自己完全不知道这个事儿。这38年里，老人家从来没有见过法官，就这么一直关着，可能到死的那一刻他都出不去。另一边，老李也收到了一个坏消息，由于他妻子无法筹到足够的钱贿赂法官，他被判入狱3个月。这个消息犹如晴天霹雳，老李在镜头面前差点没哭出来，不要说再待3个月，就再待3天他都受不了。然而这就是全球最难熬的监狱，一个到处都是绝望的地方。如果时光可以倒流的话，相信他们一定会选择做一个遵纪守法的公民。最后问题来了，这是不是你见过最难熬的监狱？如果不是的话，你心目中的第一名又是哪个？欢迎讨论。喜欢的话一定要关注见识君，和大家一起看更大的世界。我们下期见。